吵什么吵？鸡嘎猴子！嘿嘿嘿嘿。8:30黑手潘喜欢的猫猫迷音啦，不过我唱歌太吵，所以被他骂了啊！好伤心哦，滚啦！绝对不是这个啊，这个吵的绝对是你啦！吵！你在吵黑手潘！靠着我的技术活了下来啊！那么呢，这一段是该闪什么？哦，一颗心之呼吸。黑手潘，你说什么？